主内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我是丽敏，与您分享复活期反思时间。我们根据总教区今年复活期在共融中欢唱阿肋路亚的反思册子来做分享。兄弟姐妹，要是没有这册子，可以上网 www.acams.org.sg 下载相同的反思内容。现在我们要进行圣神降临主日的反思，主题是圣神扶持我们和睦相处。大家可以翻到反思册子的第60页。我们先做个开始的祈祷。兄弟姐妹们，让我们一起画圣号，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天父，你的话永远真实，没有一丁点是没实现的。在这个庆祝里，我们看到圣神如何与你同在，我们也认识到我们在走向你，我们的圣父的朝圣旅程中，我们真正需要主耶稣基督。我们珍惜这美妙的临在和恩赐，并心怀感激。我们要慷慨地与周围的人分享这些恩赐，这将真正的归光荣于你。我们这谦心卑下，你的旨意是救赎我们，使我们与你和好，为出去分享福音，建立神国。阿们。我们先听读经一，中途大事录第二章第一至第十一节。恭读中途大事录。五旬节日一到，众人都聚集一处，忽然从天上来了一阵响声，好像暴风刮来，充满了他们所在的全座房屋。有些散开，好像火的舌头，停留在他们每人头上。众人都充满了圣神，照圣神赐给他们的话，说起外方话来。那时，居住在耶路撒冷的，有从天下各国来的虔诚的犹太人，这声音一响，就聚来了许多人，都仓皇失措，因为人人都听见他们说自己的方言。他们惊讶奇怪地说，看，这些说话的，不都是加里勒亚人吗？怎么我们每人听见他们说我们出生地的方言呢？我们中有帕提亚人、马代人、厄兰人和居住在美索不达米亚、犹太及卡帕多西亚、本都并亚西亚、弗里基亚和庞菲里亚、埃及并靠近基勒乃的利比亚一带的人，以及侨居的罗马人、犹太人和皈依犹太教的人、克里特人和阿拉伯人，怎么我们都听见他们用我们的话讲论天主的奇事呢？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在读经一，我们看到暴风发生在门徒所聚集的屋内，这使我们想起创世的故事。那时，天父在水面上催促他的圣神，有如强大非凡的风，带来了生命。现在，圣神带来新的生命，给门徒新的使命。那停留在每个人头上热烈火舌的形象，说明圣神的光照和热忱。圣神
把惊恐的门徒转变成勇敢的子民。从经文里，我们知道追随者们能听见他们说的话，说明了这心燃的火焰把混乱烧尽，不再有混乱，而是清晰。这使得众人同心，建立了团体。接下来，我们听读经二，《格林多前书》第十二章第三至第七、第十二至第十三节。攻读《圣保禄宗徒致格林多人前书》。弟兄们，除非受圣神感动，也没有一个能说耶稣是主的。神恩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圣神所赐；职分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主所赐；功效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天主在一切人身上行一切事。圣神显示在每人身上虽不同，但全是为人的好处。就如身体只是一个，却有许多肢体，身体所有的肢体虽多，仍是一个身体。基督也是这样，因为我们众人，不论是犹太人，或是希腊人，或是为奴的，或是自主的，都因一个圣神受了洗，成为一个身体，又都为一个圣神所滋润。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读经二提醒我们，天父慷慨赏赐的神恩虽有区别，却应该带来合一，成为基督的身体。合一并不是统一，我们应该超越自己和自己的组织，来庆祝教会的多元性。这种多元显示出天主圣父的宽广胸怀，能帮助我们履行使命。我们不该以种种的不同来排斥他人，抬举自己。圣女大德兰也这么恳求，她的恳求很形象化。她求教会做一张嘴为耶稣说话，做双腿为耶稣做跑腿，做双手为耶稣做事。好，现在我们来到福音，请听圣若望福音第二十章第十九至第二十三节。攻读圣若望福音。正是那一周的第一天晚上，门徒所在的地方，因为怕犹太人，门户都关着。耶稣来了，站在中间对他们说，愿你们平安。说了这话，便把手和肋膀指给他们看。门徒见了主，便喜欢起来。耶稣又对他们说，愿你们平安。就如父派遣了我，我也同样派遣你们。说了这话，就向他们嘘了一口气说，你们领受圣神吧，你们赦免谁的罪，就给谁赦免；你们存留谁的，就给谁存留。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耶稣复活后，向门徒显现，派遣他们出去履行使命。我们基督徒继承这个使命，却应常常扎根于基督，才能完成这天父的使命。
而不是我们自己的使命。那我们怎么知道自己所做的是天父的使命呢？我们可以问自己，眼前的这一件事会带来合一，对团体有益吗？我们是以爱、怜悯和慈悲来使众心合一吗？兄弟姐妹们，可以用这些问题进行自我的省察。读经中，耶稣派遣宗徒们出去履行使命，也呼吁和好。人类在这个呼吁中得到赦罪的权柄。我们回头再看创世的故事，天主那时在人鼻孔内吹了一口生气，那是生命的呼吸。而天主现在借着耶稣吹气，降下圣神，复兴生命。所以我们看到门徒的使命，甚至我们所有人的使命，是为这个世界注入新的生命。那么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要时常问，我们是让圣神引领呢，还是追随世俗的观念？我们有没有让圣神扶持我们彼此和睦相处？还是觉得自己高人一等，甚至是不喜欢别人做得比自己好？我们是光荣天父呢，还是光荣自己？好，就让我们以诚恳的心，不断地以这些问题帮助自己，始终为的是光荣天父。现在我们一起画圣号，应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最亲爱的天父，主耶稣的复活给我们新生命，也给我们力量把新生命带给其他人。在我们回顾圣神降临教会，我们的心智被圣神光照时，祈愿你帮助我们敞开心扉，接受自己的团体，更专心致志与喜乐地回应使命的召叫。因我们的复活之主，阿们。各位兄弟姐妹，随着今天的反思，整个复活期反思的广播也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和陪伴，愿天主祝福你，我们再会。